InFocus M210，我们来测试一下它的那个关机闹钟。我们进去设定，然后找到那个定时开关机。那我们设定关机2点15分好了，2点15分、14分、14分好了。然后闹钟2点15分启动，所以等一下我关机的时候，它关机完了之后，它等一下闹钟就会响。那如果其他的手机啊，像一些高通的那个 CPU， 到目前为止好像没有可以这个关机闹钟。好像只有联发科的那个 CPU 才有这样子，但是好像也有见过高通的，好像也有，好像有人有做出来，不晓得是哪一款手机忘记了。我们耐心的等1分钟吧。它闹钟响的时候，你按的时候，它问你继续睡，还是关机，还是开机？那我要开机，开机之后它就开起来了。好，那关机闹钟就示范到这边。